我出门了啊。啊，行，去吧。我跟一堆男的一起喝酒。啊，去吧，没事儿。我很晚回家。我知道了，你去吧，你晚上晚点回来没事儿，去吧。你俩都不担心我，我跟一堆男的。跟男的一起喝酒吗？我知道了。哎，你今天晚上不回来也行。去吧，去。我现在就回家。你干嘛呀？回家。回家。嗯。给我弄拿了，别忘了。我回家，回我妈家。啊，我知道啊。用我开车送你吧。不用，我自己会走。行了，回家吧，拜拜。啊。你不走了吗？你回来干什么？我要走了。啊，我知道你要走了，去吧。我要走了。啊，我知道，拿着你的行李箱去吧。哎呀，但是你这不是来找我来了吗？要不然我找回去呢。什么？你让我找回行李，给我拿一下。